大家好，以下是网络天空为大家介绍，这个是那个深蓝波霸2代电音版啊。那现在是原声啊，没有回音的。那我们看一下它的特效。我最辣辣的爱你，我爱你。好，现在原声的状况下，我们听一下它的这个效果哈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歌声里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把这个调成这个专业啊，现在已经有回音进来了哈，大家可以听一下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歌声里。好，那这是流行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歌声里。好，再来是 MC。好 ，MC 的话回音会比较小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歌声里。好，那接着是娃娃音。娃娃音是这样的，这是男变女，这是女变男，啊，这就是电音啊，电音的话是像这样，这绿色按下去也会电音会调性可以改变啊。家人江边的铁工厂内底有一个少年家，伊细汉读书无偌多，即马教人咧学手艺。规工甲佚佗啊咧做伙，无人愿意听伊的心内话，只好目屎吞咧腹肚底，借酒来骂世。好，这是深蓝波霸电音的那个效果啊。好，那大家现在听到是另外一台这个克索斯的 KX2i 啊，它是这个也是 Lighten 接口的哈。刚刚我也展示给大家看，它也是 Lighten 接口的。那它有很多功能。那我们现在是有开一点回音，把回音把它关掉。啊，这边有数字可以显示啊。回音把它关小。啊，现在回音小。啊，现在是回音很淡，几乎没有回音的，原音的声音是这样子。那它呢，一样有这个我们的这个遥控器啊，遥控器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声音是这样。它的录音量可以关小一点，没有太大声哈。好，这是那个 KX2i 的一些特效啊，我们刚好听到一些特效了。那我们再来，我们这个，我们把这个回音在这个回音，就是它有这边遥控器其实也可以调回音的哈。这有回音的种类、回音的音量，还有回音的强度哈。一共有这个3个部分呢，
是可以调回音的。那你可以斟酌来调啊，它变化有上百种以上的不同的大大小小回音。那从这里呢，也可以调。刚刚我们讲说有这个音乐模式、聊天模式、唱歌模式，还有喊麦模式啊。喊麦模式就是闪避的意思，就是闪避的意思啊，闪避啊。那再来呢，我们为大家唱一下，这个音质是这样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歌声里。啊，这是我们把这个高音跟低都开到中间，那麦克风没有特别大，也没调，也是调在12点钟方向啊。这个三个按键都在12点钟方向。那我们现在把回音开大一点，啊，回音开大一点，好，现在开成2。那这个回音的效果呢，也把它开成2啊。那回音的时间也开成2，好，来感觉一下，回音现在有一点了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歌声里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把这个回音再开大啊，开到最大。那这个也把它开到最大。啊，这个最大是5啊。那这个最大是到8啊，那这个也是到8，那这是最大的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歌声里。好，这是我们的，再把回音把它关小啊，把它关小。好。这样就关小了哈。那这个就是我们的课手是 K12I 啊。我们把这个回音关小，这个是收8啊，收8的收8的音效卡啊 ，ICKB 的收8。那我们把这个回音关小一点。好，现在是回音完全关掉啊，这回音9段回音全部关掉。那这个监听开关要打开。那因为我们现在是用 OTG 接口 ，OTG 接口，然后它直接是有这条线，刚刚展示给大家看，是用 Lighten 的接口接到 iPhone 啊。那我们现在是用这个唱歌啊，唱歌模式，那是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在这个没有回音的状况之下呢，我们把回音关掉哈，把回音关掉啊，把没有回音的状况之下，我们听一下这个声音的音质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歌声里。好，那我们把回音开大一点，啊，
开到大概1点钟方向，大家可以感觉到声音是这样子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歌声里。好，这是这个收8回音，大家回音可以开更大，或者如果开大会这样。这回音最大的时候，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歌声里。好，那这边的话，当然还有一些像麦克风音量啦、耳机音量啦，还有你的录音音量是在这边。那当然你也可以调，我不要唱歌是聊天模式聊天模式。那还有变音的模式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还可以再另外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这样。那还有这个喊麦，还有闪避功能等等功能。好，这是我们的收8